许清之睡到自然醒，起床吃了早餐，休息了一会儿，便开始给李默准备他中午需要喝的汤。清之啊，在忙什么？给李默熬的汤，我准备中午给他送过去。芝芝啊，李默他其实人不坏的，你要相信你的眼光。不过，我不能否认他是有点蠢，你给他一些时间，他总会知道的。知道什么？知道他爱你啊，芝芝，旁观者清，我跟你婆婆看得很清楚，黎墨他其实真正爱的人是你。奶奶，您就不要安慰我了，我没关系的。所以你跟黎墨以后是怎么打算的？奶奶，其实我昨天说的那些话都不是气话，不管黎墨是不是真的爱我，但是莫小娜在他的心里也有着绝对不可替代的位置。他跟莫小姐在大学的时候就在一起了，这么多年他们中间也有分分合合，却依然还是有联系的。黎墨不是一个优柔寡断的人，就像当初他对我一样，我逼着他跟我结婚，他就能放我自己一个人在这栋别墅里自生自灭，不闻不问。不是我非要跟您牵出他的过往，说这些我只是想证明黎墨心里真正爱着谁，我心里很清楚。我跟黎墨不是不共戴天的仇人，我爱他，所以我现在真心希望他以后会幸福。我相信您跟婆婆也会这么想，所以你们还是不要再阻拦莫小娜跟他了。多年前你们阻止不了他们，现在又何必呢？这样只能让我们见证他们两个人的感情是如何的坚不可摧。我想我再继续跟黎墨耗下去，我会受不了的，而且也只能让他更加厌恶我，这都是没有必要的事情。所以奶奶，我成全他们，你们也成全他们吧，只要黎墨他自己觉得幸福，不管是谁都好，您说是吗？所以你是铁了心要跟黎墨离婚是吗？唉，罢了罢了，既然你都已经做了决定，那我也不管你们了。你们的感情我们终究都是旁观者，插不得手，一切都随你们折腾吧。对不起奶奶。就当黎墨忍无可忍，终于要放弃住院，闹着要回家的时候，许清之打开病房门走了进去。病房里全是医生和护士，黎墨已经穿好了西装，正阴沉着脸，似乎在对那些医生发脾气。